亲爱的彩纯，我是一岁。想想我们以前高中的快乐时光，到现在你已经要结婚了。祝你在新的一个旅程里面都顺顺利利，然后跟你的老公可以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Hello， 彩纯你好，我是香华。高中的时候虽然我们没有到很有互动，但是还是很高兴你可以找个好的对象，然后嫁了，也祝福你越来越幸福，然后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，谢谢。祝福你们能够永浴爱河，然后百年好合，然后能够做一世的夫妻，然后感情能够很好，谢谢。彩纯，我是阿姨。那个小时候记得你和冠名都一起长大的，然后现在已经结婚了，好快啊！觉得好感动哦。希望你们都能够幸福，然后平安啊、哦，然后一定要幸福哦，哈、哦，记得哦。姐姐祝你结婚快乐，早生贵子，好，谢谢。啊，我是九九啦，哦，啊，你们结婚了就要互相体谅，祝你们哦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哦，耶。哎，彩纯，那个你今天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新娘子，希望呢你以后能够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彩纯，其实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是我刚入职的时候，然后他很安静，然后是一个也很认真的女孩，然后祝他新婚快乐，然后永浴爱河，谢谢。嗨，彩纯，我是主任，那很高兴去年你加入我们昆山科大时尚学程的行列，我想说你聪明伶俐，那在行政业务上也帮了我相当多的忙，那今天是你的结婚的大好日子，那我在这边诚挚的祝福你跟阿翔能够新婚愉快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Okay. 阿翔你好，我是伟佑，很开心认识你。对啊，每次来台南都是给你照顾，祝你早生贵子，谢谢。阿翔恭喜你啊，今天你娶新娘啊，自从你伫关系平台打电话迄一天，我就感觉咱这些人就注定要做兄弟啊！祝福你，你袂让我失望，你嘛袂让大家失望，永远幸福，祝福你。嗨，阿翔，我是 Sharpie， 真的是很恭喜你。那也回想到说，当初我们大一认识的时候，是一起要带营队的一个 partner 这样子。那这么多年来，也谢谢你，就是偶尔的这样子的鼓励跟陪伴这样。那在这个重要时刻，就祝福你要幸福哦。Hello， 帅哥。那因为食品的关系认识你，觉得你是一个很棒的人。那现在也是娶到一个很漂亮的老婆，希望你们两个人永远幸福下去。谢谢。阿翔，我在结婚的时候，你也是从南部跑来台中来帮忙我订婚啊，然后结婚，然后闯关，就是我觉得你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朋友。那希望你永浴爱河。你想啊，我们高中的时候有没有感觉好像都经常在欺负别人啊？然后我们都很讲义气的感觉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是觉得我们然后出社会之后好像比较少在联络，而是我在感觉那种高中的时期好像比较好玩呢、啊。来祝福你新婚快乐。彩纯在工作上是一个很认真，然后对待客户很有耐心、很用心的一个女孩子，很开心她可以找到她幸福的归宿，一定要一生幸福哦！祝你新婚快乐，新婚快乐，一定要幸福哦！很怀念国中时期跟你下课的时候都去爵江逛街啊、聊天啊，可以讲心事的好姐妹，你要幸福哦！彩纯，还记得我们在大学的时候，龙骑士一起凌晨采竹笋吗？一二三，龙骑士，恭喜你结婚，哈哈哈，要幸福哦！好，最后，给你满满的祝福，耶、yeah ！彩纯，我们爱你哦！結婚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
我说什么啊？不知道哎。明祥恭喜你啦！啊，恭喜明祥抱得美人归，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能不能万岁？都幸福满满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在全世界七八十亿人里面遇到正确的那个人，几率比被雷打到还要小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珍惜，要祝你们一辈子幸福，祝你永远快乐幸福美满，跟我女儿一样啊，我的女儿太爱了，跟你爱你老婆一样。祝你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祝明祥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长长久久，谢谢。好，明祥，祝福今天非常祝福你有新的人生的开始。那希望你在工作跟家庭生活都可以取得一个很好的平衡。然后我给你的三个的任务就是12月24号参加铁人三项赛。好。加油！啊，明祥啊，没什么话好说的，那只好祝你未来前程似锦，然后婚姻生活愉快，早生贵子。我相信你祝福的话听很多，我这边呢，你不敢回家的时候可以来找我。明祥你好，祝福你新婚快乐，谢谢，拜拜。明祥加油，生活加油。好，虽然哈、哦，我唱歌是比太太好听啊，但是我还是把这个机会让给她，因为她是比较喜欢表现啊，哦啊，但是也是。虽然有点差强人意，但是我觉得还可以啦 ，OK。然后对阿翔的祝福就是我从以前就其实蛮看好他的，虽然大家都说他鬼点子很多，但是我一直觉得说他的头脑很好，然后有他的魅力在，然后他有领导能力这样子，好、哦，所以祝福他们两个可以永浴爱河，然后白头偕老，谢谢。明祥、彩纯，先祝你们新婚愉快。那你从小都是我帮你洗澡长大的，你记得啦哈。啊，长大了要好好的像一个大人一样，要对老婆要疼爱哦。彩纯是很乖很好的女孩哦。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，拜拜。一定要幸福哦。嗨，彩纯、明祥，今天是你们的结婚的好日子啊、哦，希望你们以后两个人呢。就是很互相扶持，永结同心，百年好合啊、哦！这样，谢谢。结婚以后夫妻就是要那个互相包容啊，互相关心啊，去包容对方的缺点啊，就是夫妻同心这样子，就这样子，祝你们永远幸福美满。明祥、彩纯，希望你们能永远幸福快乐。那边跟镜头。舅妈。从一整个开始，幸福快乐，幸福快乐。叫他，你叫妹妹，你在旁边。哦，你阿公今仔日哈，哎呦，今仔日是3月14日，嘿，哦，阿明祥，明祥，彩纯，好日子。我甲你祝福你安尼吼，阿母双双对对，万年富贵，哦，啊，你甲照顾彩纯嘞，啊，我勒。大家祝，拢祝，拢来祝贺，安尼好唔好？好，安尼好。